希望我的孩子平安健康。孩子们，你们都很优秀，那我非常荣幸。妈妈们的心愿跟礼物，不是给自己的，而是希望他的家人，希望所有市民朋友们平安健康、幸福快乐，就这么简单。我爱你，非常感谢阿妈的养育之恩，谢谢。阿妈你辛苦了，阿妈母亲节快乐，阿妈我爱你，阿妈我爱你，母亲节。